各位，如意姑娘已经为大家献上了一曲，大家请喝吧。啊，不行，如意姑娘还没有为本大爷唱上一曲，怎么能走呢？哎呀，大爷呀，我们如意姑娘有如意姑娘的规矩，这儿大家都知道呀。滚开！今日不为本大爷唱上一曲，休想走。如意只为知音而唱，大爷让如意献上一曲，欠奉了。看来你还是不知道本大爷的厉害。来人！这干什么？你们这走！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大家继续喝酒，继续去喝酒吧啊！没事，没事了，别扫大家的兴，快去喝酒吧，快去吧啊！诸位，啊，洪大娘，啊，洪大娘，在下姓陈，想求见一下如意姑娘。这个，我们公子有事找如意姑娘，你就安排一下吧。好啊，好啊，等一下啊。总舵主真的觉得这位姑娘可以帮我们。如意姑娘歌声传情，与听歌者心心相通，再加上她有巾帼胆色，更是难得。湖上之约，以她的歌声化力气。哼，我正有此意。陈公子，我家如意姑娘请二位进来小聚。请，如意，两位公子来了。如意姑娘，有礼了。两位公子有礼了。两位公子，请坐。请。请，陈公子，刚才相助之恩，如意还没有当面谢过。既然大家有幸见面，让如意先敬公子一杯。如意姑娘客气了，请，请，请。刚才听洪大娘说，陈公子有事找如意。啊，在下有个湖上之约，想请姑娘献唱几曲。陈公子，如意献曲又有自己的规矩，公子应该知道的。如果姑娘能够答应的话，千金后赏一定不会亏待你的。真的假的？是不是一千两银子都给我们？我像是在说笑吗？啊，如意，这么说来，这个湖上之约对公子很重要，不简单呢。大娘，你先出去吧。哎。不知如意姑娘可否愿意献唱？公子一身翩翩打扮，一派领袖风范，又身怀武功，可是公子到底是什么人，如意可一无所知啊。在下陈家洛，红花会总舵主，这位是我们七当家徐天红。红花会，你们反清？没错。扬州十日，嘉定三屠，屠城杀戮，这已经都是过去的事情了。当今清廷盛世，红花会可以与朝廷对抗吗？恢复汉室天下，一切事在人为。请问公子，什么是湖上之约？总舵主，如意姑娘可以保守秘密。嗯，那其实是西湖之上的鸿门宴。鸿门宴，表面上是湖上赏月，暗地里却刀光剑影，危机四伏。对，这是红花会与朝廷高官的一次会面。陈公子，难得你如此相信如意，坦诚相待，如意也必然以坦诚对待公子。那如意姑娘的意思是？陈公子，如意欣赏公子的坦诚，但恕如意不能接受。如意姑娘，公子不必多言，如意我已经决定了，两位公子请回吧。如意姑娘，两位公子，
请吧。白茶盏，五彩碗，紫霞杯，玛瑙盘。如意姑娘既然也是汉人子孙，希望你多考虑一下。告辞了。哎，宗舵主，你刚才说的什么白茶盏、五彩碗、紫霞杯、玛瑙盘，这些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其实也没什么意思，这是如意姑娘所用的茶盘用具。茶盘用具？如果我没看走眼的话，这些杯盘用具应该来自明朝内宫。明朝内宫？那这么说，你……再加上如意姑娘的气质、言谈举止，她一定是个大家闺秀。没准是个明朝的将相之后，难怪总舵主对他如此坦白。其实也没什么不可以让他知道的，他要帮我们，就一定要让他知道凶险。既然如此，以他这样的背景，他为什么不肯帮我们呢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我希望他能考虑一下，再找机会跟他说吧。英雄的驾临，实在是在下不荣。酒杯菜脯没什么好招待的嘛，大家多喝几杯吧。啊，马老爷客气了，今天一番盛情招待，弟兄们感激不尽。来，弟兄们，我们回敬马老爷一杯。啊，总舵主客气了，大家一起干。啊，干杯！干干。请请请请，啊请。哎，秦哥，来，哎，秦哥。哎，七哥，哎呀，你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咋回事嘛你？七哥，你咋魂不守舍的你？啊？没有没有，我自罚一杯，向师哥赔罪。哎呀，来来来，爹，哎呀，周姑娘回来了。哎，周姑娘终于回来了啊！各位当家，回来了。这些日子你上哪儿去了？怎么才回来？我四处打听你们的消息，知道你们在这里就过来了。周姑娘，我一直在担心你呢，能平安回来就好了。谢谢九当家关心。哎，师弟啊，咱们俩猜拳。来来来，我诸葛，我有事情找你，跟我来。哎哎哎呀，对不起，师弟。石天红，快点！你看周姑娘叫你呢。来，就是。怎么回事？周老爷子，来。祝你们父女团圆。那你别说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我不辞而别。如果你要骂我的话，你就尽管骂吧，我不会回半句话的。你放心吧，我这次上门来呢，不是要骂人的，我呢是想请你帮我一个忙。哦，什么事啊？我娘呢，她不肯见我爹，为了铁胆庄的事情，我娘不肯原谅我爹，你是五诸葛，帮我想个办法，让我爹娘和好。这件事儿啊，哎呀，很难办的。周夫人呢，天生是个硬性子，这件事情真的很难办啊。那就是没办法了。办法倒不是没有。哎，是什么办法？你快说啊。但必须你得配合。那。哎，他们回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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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来了！哎呀，你可真是的，一回来就麻烦人。没有啊。哎，周老爷子，你太见外了。说句心里话呀，自从周姑娘来了之后啊，大家都被她活泼可爱的性格感染了呢。哎呀，哎，我宁愿叫她少一点活泼，少一点鲁莽。也好叫我啊少操点心呐。你骗啊。总舵主，天红有句话要跟你说。好。
觉得怎么样？好啊，我也想成人之美啊。啊，总舵主，你真的要试一下？那里的酒可是远近驰名啊，人说就是杜康在世也未必能做出这样的好酒啊。哎，二位啊，你说哪有好酒啊？啊，周老英雄对酒也有兴趣？哎呀，年轻的时候朋友们就给我起了个外号，叫酒仲英。嘿嘿，你就可想而知了，老夫啊是嗜酒如命啊。哦，原来如此啊。对了，刚才我所说的好酒啊，就在铁塔寺旁边的醉香酒楼。是吗？那明天呢，我就请各位去把那儿的酒全干光了。实在对不起啊，周老英雄，你的盛情我们心领了。怎么，你们不赏赏面子给老夫啊？周老爷子误会了，你想想，外面都是官兵，如果我们一起行动的话，那官府的人岂不是忙坏了？哎呀，我真是老糊涂了，真是。老夫一听说有酒啊，我就什么也想不起来了。哎呀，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哎，不如这样吧，周老英雄，如果你不嫌我跟总舵主不懂酒的话，就由我们两个陪你去喝一杯，怎么样？哎呦，真是求之不得，求之不得呀！哎，就这么定了啊。好，